你居然说你能做到吗？他居然还很言辞找到你能做到吗？他是人，所以他能做到；你不是人，所以你做不到。视频中这个被涂磊痛骂不是人的男人，就是本期视频的主人公小王。可他到底做了什么，竟让涂磊勃然大怒？那么涂磊老师为何这样说他呢？原来，在涂磊老师调解他和女友小曹的矛盾时，从小曹口中了解到了这样一件事。后来我女朋友告诉我，她跟我女朋友提出了一个要求，就是说她有需求。原来小王和小曹在一起2年了，因为感情一直很好，很快他们就开始了同居生活。因为有结婚的打算，小曹也没有做避孕措施，很快她就怀孕了。但是让小曹没想到的是，小王在她怀孕期间竟然向她朋友提出性要求。那么小王为何会做出这般举动？难道说他真是背信弃义之人？为什么约呢？说一个比较奇葩的问题，作为一个正常的男人，1-2个月，你可以吗？小曹无法原谅小王的背叛，态度坚决地提出了分手，这让小王无法接受，于是他就找到了节目组寻求帮助，希望能够挽回他和女友之间的爱情。那么他们之间还发生了什么？这段感情最终还能继续下去吗？小王和小曹恋爱2年了，小王当初对在网吧做收银员的小曹一见钟情，并展开了强烈的追求，顺其自然的他们走在了一起。刚谈恋爱时，小王对小曹百依百顺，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曹发现男友对态度越来越冷淡，甚至背着自己藏私房钱，就跑过去到处找，到处翻，从什么鞋盒子啊，我连袜子里面都找出钱来，我就看着很气愤。那我藏钱不是为了以后过更好的日子吗？那我觉得2个人在一起应该互相信任啊，现在才1-2年你就藏钱，那我不藏钱，钱都不被你花光了吗？因为小曹的吐槽就像是碰到小王宣泄掉，他向导师们大吐苦水，自己藏钱完全是女友，花钱大手大脚。这2年小曹创业开店，投资股票，败光了好几十万。因为就从刚开始的时候认识之后，然后他就没怎么工作了，然后我就给了他一笔钱，开了一个服装店。刚开始的时候呢，经营还可以，然后后来不是出了个什么电视剧嘛，然后他就整天待在家里看电视剧，一天也不出门。后来因为经营不善，导致店被关门了。尽管如此，小曹花钱还不知收敛，小王只能停掉女友的信用卡，每个月给他1000的零花钱。但是小曹还是偷偷拿他信用卡刷了3万多，就为买一件漂亮的衣服。然后店里就我一个人打理，就觉得挺累的，我就稍微在家里休息了一段时间，就这样，个月就只给我1000块钱的零花钱，然后信用卡这什么都给我停了，也不让我用了。这都不讲了。然后有一次他回来给我讲，他说他看上了一件那个貂皮大衣，让我给他买。我开始答应给他买，然后后来说3万多块钱，我说这么贵我怎么可能给你买？听到小曹委屈的抱怨，支持人都纳闷了，小曹为什么不工作呢？为什么处处都要向男友伸手要钱？姑娘，你为什么不上班呢？我现在在找工作，上了班啦，现在找到一个服装导购嘛，在上班。自己老板不做，非要给别人打工，也是有性格。小曹吐槽小王对自己越来越抠之外，现在对自己越来越不关心。怀孕初期还陪着自己去产检，可是慢慢的他回家越来越晚，就连回到家对自己也是漠不关心，整天拿着手机不知道跟谁在聊天。开始的时候他还陪我去检查呀，什么还关心我啊什么的，然后后来过了一段时间，然后我就发现他每天都回来很晚，要么回来就睡觉，也不关心我一下。那你不知道我作业常常每天回来是很晚啊？你也知道怀着孕一个人在家里面，你不知道问候我一下吗？那你一个人在家做一个人的饭不可以吗？每天回来还要我给你做饭。面对小王日渐冷淡的态度、异常的行为表现，小曹怀疑小王外边是不是有人了，因此让自己的好朋友去试探小王，哪知这一试就是出了问题。他每天回来就只对着他的那个手机，然后看什么的乱翻，我就怀疑他嘛。他说是客户啊什么的什么，我半夜3更回来了还聊什么客户呀？那我跟朋友聊 QQ 不可以吗？聊微信不可以吗？反正我心里面始终就有个怀疑态度啊。然后后来我就叫我的好朋友嘛，然后加他嘛，试探下。后来我女朋友告诉我，她跟我女朋友提出了一个要求，就是说她有需求。那我这个不是没见面吗？我怎么知道你那时候有没有跟其他的外面的异性怎么你？我也只能通过我的好朋友这样试探了一下才知道的呀。那我什么样的人你不了解吗？对不对？小曹说小王有一心不说，他还不顾自己的意愿，做出伤害自己的举措，导致流产，这也是摧毁他们爱情最致命的一击。那次他晚上回来喝多了有点，然后就强迫我了嘛，然后就那次孩子就没了。
哦。对于这个事情，后来我也给他道过歉了，我也非常后悔，因为那天晚上确实。道歉有用吗？道歉有用吗？孩子都没了。因为我那天晚上确实也喝多了。面对女友的控诉，小王完全没有认识到自己的错误，并大言不惭地说出令在现场观众为之震撼的话语。他质问主持人：“作为一个正常的男人，1-2个月没有性生活，你能忍得住吗？”我不就约他出来吃个饭嘛，结果他也没出来呀。哦，没出来。对。为什么约呢？说一个比较奇葩的问题，作为一个正常的男人，1-2个月，你可以吗？告诉你，你这个问题很荒唐。哪一个做丈夫的没有经历过自己老婆随意怀胎？都像你的话，天下大乱了。这是你的品质有问题。在小编看来，这对小情侣之间是没有爱的。小曹懒惰，需要依附别人生活，而小王是自私的。小曹在这段感情中没有付出，自己不上班，却任意挥霍男友辛苦赚取的钱财，有时生活拮据，透支信用也要满足自己的私欲。他就像一只吸血鬼，趴在男友身上不断汲取。他不独立，没有自尊，没有结婚就跟男友同居，没有结婚就要孩子。他没有任何责任感，对自己不负责，对下一代也没有责任感。他不配做一位妈妈。而小王就是个自私的男人。面对怀有身孕的女朋友，他跟动物没有区别，没有自控能力，经不住诱惑，耐不住寂寞，受不了异性一点点的调拨。你相信他会改变吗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，所以疑惑，但是有点舍不得，是这意思吧？是吧？即便如此，毕竟在一起2年，小曹对小王还是有感情的。想听听涂磊导师的建议。那么涂磊对这对小情侣感情中出现的问题会有怎样的看法呢？我赞成一个男人要具备养自己心爱的女人的能力和责任，但是并不代表你可以由此恃强凌辱，所作非为。一个女人也可以被自己心爱的男人养，但不能由此而丧失了对生活独立的能力。作为男人来说，是应该具备养自己心爱的女人能力和责任的。但是，人们养家禽是为了吃它，而养自己的爱人是希望他更幸福。而希望自己爱人更幸福的渠道，最好不是饲养他，而是让他变得更快乐、更独立、更具备对于生活的热情。涂磊老师首先指出，小王开始就不应该对小曹的要求一味的支持。明知小曹没有生意头脑，却也投钱给他开店，在他还不懂股市时选择了放手，导致血本无归。小王享受着主宰小曹的一切的乐趣，小曹就像自己养的金丝雀，他可以持枪凌辱，所作非为，可以在外面胡搞乱搞，也可以不顾女友意愿与之发生关系，甚至不考虑女友身体状况是否合适。当男生问赵老师那句话的时候，我人都变得震惊了。当你爱你自己爱人的时候，你真爱他的时候，你忍不住你的兽欲吗？你为了所爱的人，你可以忍受出一些生理的需求，但谁让你爱他？所以你只有兽性的一面，没有人性的一面。你居然说你能做到吗？他居然还很言辞找到你能做到吗？他是人，所以他能做到；你不是人，所以你做不到。同时，涂磊老师也告诫小曹，女生要独立，要有自尊的生活，不要依附于别人。男人高兴时愿意宠着你，把你当金丝雀一样养着，但是总有一天他把笼子打开，你却丧失了生存能力，你只能祈求他继续养着你，但是那样的话你就丧失了家庭地位，任他欺负。女人可以被自己心爱的男人养，但是不能由此而丧失了对于生活独立的能力。不是说女人不可以被男人养的，可以。我们看到很多全职的家庭主妇，她并不是简简单单的做一个金丝雀，她操持好家务，分解男人的压力，她甚至可以分解男人工作上的压力。但是她对生活一定是有独立的能力的，她随时分开，她还能够面临这个社会。但是你的尊严在哪里呢？涂磊的话字字珠玑，一针见血地指出小王和小曹之间的问题。而小王在听完导师的一番话后，决定向小曹做最后的告白。那么小曹会如何选择呢？的确对不起，虽然刚开始你花了我那么多钱，但是如果没有了你，我挣这么多钱又有什么意义呢？
当看到小曹从门内走出，虽然是大家不愿意看到的结果，但既然这是小曹自己选择的生活，那希望他对自己负责。希望通过今天的访谈，他们愿意为自己、为对方、为生活负责任。祝福他们。关于他们的爱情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谢谢关注，下期见。